第227集。他小心地汲取到一丝五彩物丝，顿时传来嗤嗤的声响，将他的一团神力燃烧了个干干净净。叶凡倒吸冷气，这种火焰太强大了，可以活活烧死大人物。地上的人形灰烬证明了这一切。如何安全汲取到轮海中用来淬炼鼎，他没有好的办法。在接下来的数日里，他一直在尝试想要稳妥的进行，而没有贸然行事。忽然他听到一些奇异的声响，来自外部地狱，如果不是他神识强大，根本无法感应到。叶凡前行逆踪向外行去，难道有人来了？第4重火域，黑色的明火跳动，一个中年男子盘坐在巨石上一动不动。在他的头顶上方有一座半人高的古塔，沉沉浮浮，五光闪闪的火焰不断向着塔身聚集而去，让他发出阵阵的铿锵之音。古塔在慢慢的变形。他怎么在体外炼气，并不怎么看重自己的武器，为何又跑到火域来呢？叶凡有些不解。就在这时，他神色一变，那座塔他并不陌生，曾经见到过。5层古塔，通体呈银白色，虽然有些光亮，但却有陈旧的痕迹，所以给人古意盎然的感觉。麻衣中年人，叶凡一下子就想到了追杀他与姬子月的那群人。当中一个中年修士身穿麻衣，手托5层古塔，险些将他击杀。此刻这个男子身穿黑衣，静静盘坐，但是他头顶上方的银塔却在不断变形，他想要融化，重新祭炼。5层古塔算得上一件强大的武器，他竟要化开。当塔内一缕玄黄之气冲出时，叶凡更加确定绝对是麻衣人。尽管当日没有见到其容貌，但这座塔绝对错不了。他怕姬家人追寻到线索，想要抹去最后的痕迹。叶凡很想弄清楚这个人的来历，暗中的敌人实在让他难以心安。看来他并不怎么在意这件武器，也许真如姬子月所说，这个人是被控制的一具傀儡。叶凡注意观察，确实觉得这个人有些呆板，盘坐在那里像是一段木头一般。我要将他拿下，弄明白这一切。他略微思索了一下，感觉这个人很强大，在境界上绝对超过他，最起码是道宫境界的修士。需要万无一失才行，不然杀不了他，我却暴露出来，那可是天大的祸事。叶凡无声地回到第6重火域，祭出自己的鼎，让其如精吸牛饮一般吸收了大量的紫火，而后赶紧打坐，快速地恢复神力。半刻钟后，他重新回到第4重明火区域，静静地等待。2个时辰之后，黑衣人将银塔完全化开，重新塑形，慢慢地向一口银钟演变。就在最后的紧要关头，银钟将要成型之际，叶凡终于出手了。此刻黑衣人精神高度集中，心神全部沉浸在银钟上，进行最后的锤炼。鼎无声无息逼了过去，猛力翻转，大量的紫焰铺天盖地而下，熊熊燃烧。这种温度连大人物都可以烧死，更不要说其他境界的修士了。可是不曾想，这个人无比的谨慎，他竟然在周围刻有道纹，光华冲起，挡向紫火。民宿的宝物都无法承受紫火，会寸寸断裂。纵然此地有道纹，也无法阻挡。唯一起到的作用是为了这个人争取到了时间。他快如鬼魅向旁横移而去。嗤的一声，叶凡早有准备，金书仪等待多时，祭出后正好迎上他。噗的一声，血光一闪，黑衣人遭受重创，他的身形顿时一僵。与此同时，紫色的烈焰落下，他纵然再迅疾，还是被擦碰到了。
半边身子一下子就燃烧了起来，左半部躯体当场化成了灰烬。天空轻颤，鼎化生1米高，像是有吞天之力，将肉身半毁的中年人一下子吸收了进去，镇封在里面。直到这时，叶凡才长出了一口气，将玉净瓶取出，快速地喝了一口神泉，神力瞬间恢复，而后望向鼎内。黑衣人肉身半毁，连连颤动，挣扎着坐起，仰头向上看来，见到叶凡的刹那，顿时露出惊色。是你，还活着？叶凡心中一动，对方失声惊叫，似乎对他很熟悉，不仅仅像是追杀过那么简单。他顿时笑了起来：你到底有什么来历啊？真是没有想到你的命这么硬。黑衣人叹息，而后突然抬头，眉心射出一道光华，想要冲出鼎，但是却以失败而告终，摆脱不了这尊鼎。果然是行尸走肉，不过是被人控制而已。叶凡探出神识，就要将其禁锢，可是黑衣人非常果断，那道光华犹如烟花绽放，自行崩碎，留下点点光辉，最终消散在鼎中。叶凡变色，但却已经来不及阻止。他在原地仔细搜索，黑衣人身上空空如也，除了那个被紫火彻底烧碎的银钟外，什么也没有留下。他将这半毁的肉身扔在明火中，刹那化成了灰烬。究竟是谁？似乎是熟人。叶凡处理好现场的痕迹，退入第5重金焰中躲藏了起来，静静的等候，想要观察看看是否有人现身。直至3天后，一个身材高挑的老人才出现在此，在那堆灰烬前观察了片刻，自语道：竟死在了这里。这个死老头子是谁啊？并没有见过。叶凡暗自狐疑。唰的一声，光影一闪，那个老人冲出火域，很快就消失在了远方。2日后，叶凡走进第7层火域，有菩提子护身，都让他感觉阵阵灼痛。五彩云焰的温度无法想象，修士苦练出的神力可以直接被点燃，无法抗衡。这种五色火焰像是有一股魔性，什么都可以吞噬。叶凡虽然成功进入了里面，但却不知如何将火焰引入体内。五彩云焰太恐怖了。数日后，人喊兽嘶，像是有千军万马在奔腾，大地隆隆颤抖，数不清的异兽向火域冲来。当中有一些强大的蛮兽，咆哮可以声传数十里。叶凡神识何其敏锐，一下子就被惊动了。他赶紧观探，而后露出惊色。姬家的人来了。就在火域外，足足有上百头蛮兽，个个神俊非凡，踏空而来，隆隆作响，让大地与天空都在震动。所有骑士都身穿黑色的铁甲，充满了肃杀之气。一杆大旗猎猎作响，上面写有一个姬字。叶凡见到了机会，见到了击毙月，还有数位名宿。此外还有一辆辇车被9只神吼拉着悬在了火域外，神吼咆哮震天，个个巨大如象，且鳞甲森森，有一股强大的压迫感。辇车晶莹闪闪，绽放瑞彩，很明显有姬家重要人物到来。不会是为我而来吧？不应该如此，都过去半年了，他们所谓何事而来？叶凡惊疑不定。辇车中走出一个老者，机会急忙上前，态度非常恭敬，扶他下车。你爷爷的？叶凡不敢再窥视，直接向火域深处引去。